原来樱桃当年真的没骗我们。一去不复返的金银校草，带上浓妆好戏开场，带上悲欢借我赌一场，天若风雨做一场，落幕闭眼竟然说。还有谁没看过年轻时的英子爹？现在也就我跟杨洋还能撑起来。然而岁月是把杀猪刀，没有定的说我和杨洋是两大校草，他是自己花钱找的宣传。英子开门。 Daddy 大家好，我是 Nava AK 九一龙。大家好，我是 NFB AK AB 龙。大家好，我是山一 AK 沙龙。沙龙道歉。道歉了。道歉有用。道歉有用。嗯，你那里面有歌吗？有歌。有歌。这都能听见，这玩大了吧你？还记得初代校草洪建涛吗？那我以后还怎么过日子？我可以，一个是差点演东子，还一个是差点演那个贾宝玉。就是那个电视剧《红楼梦》里面那个，欧阳奋强那个。给你们放两张年轻的。天塌了，都有杨洋的脸顶着。但事情好像逐渐不可控了。Club isn't the best place to find the lovers at the bar is where I go. 一头公牛加上一头母牛，打三个字，两头牛啊，两头牛啊。Me and my friends at the table doing shots super fast and then we talk slow. 童话魔咒真就打不破了吗？脸这么柔爽，那嘴还真大呢。我唱，我唱，对，我的好情侣。我们美国话说是 very good。都是羊皮卖的火车头。最近有时候看到那个热搜啊，我都头大。为什么就我的热搜都是这种会搞笑的呢？我就感觉我走的那个方向好像有点不太对。大家这样子每次看到我这个形象，会不会觉得我就是这样的人？我真的不是这样的人。但是我做的这些事儿呢，又不得不承认我，他是我。